哟，姐姐，今儿这么漂亮，姐你坐车吗？啊，不了不了。操！公车回吧。对，开车。行，去哪儿啊？先开车。好好好。哎，您去哪儿啊？建国路98号。啊，电视台啊！哎，你是不是演员啊？嗯，连安排专车这么小的事儿都能出错，不用道歉，直接让他滚蛋。我没推他，是他跟疯了一样扑上来，结果自己摔倒了。记者想怎么写随他们，再说我就算推了又怎么着，又没死又没伤的，还指望我娶她吗？什么东西，看路看我干嘛？哟，我操，开车啊。不过牛角牡丹都看了您几眼，实在是您这范儿比明星还要明星。那给您。袁洛宾。哎，如果您要用车，随时可以给我打电话。嗯。你喜欢顾瑶？啊？那个合照啊？嗯，是也不是，之前他找我拍戏，一个小角色。叫什么长月，不过我没去。大明长歌的长月，那个角色台词不多，但是十分有戏。电影里面有不少他献舞的戏份。我听说当时导演选角的时候去了2次北舞，都没找着合适的。你说顾瑶找过你，那么说你会跳舞喽？会啊，不只会，我还拿过青舞赛冠军呢。青舞赛迄今20届，真正的舞蹈家一个都没出，18线外的小演员倒是出了不少。现在倒好，还出了一黑车司机。去过那家店干嘛？好几万一个包邮买不起。那是我男神黎翘代言的，你看门口的灯箱。黎翘，等会儿，那不是那个你是黎翘？维朵拉原著，现代耽美广播剧《醉死党徒》第一集。喂，你好。喂，爸又在超市里偷酒喝了，发现以后啊，还当场脱裤子撒野，行为极其恶劣。你看
赶紧过来处理一下，要不然我们就送他去派出所了。行，知道了。你干嘛呀？对不起啊，我可能不能送你了，家里出点事儿。要不您下车吧，车费我不收您了，这儿叫车不拿，行吗？够不够？现在能闭嘴开车了吗？我操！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对不住了，爷，您既然不肯下车，就麻烦陪我跑一趟吧。小袁，你看看啊，这弄得是一塌糊涂。这个不报警都不行了吧？啊，你看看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爸生病呢，脑袋不灵光，砸碎多少我来赔，行吗？哼，哎，你看看这酒，你看看这玻璃，还洒了一地呀。刚才我们保洁阿姨的手都给划破了。你看这个。哎，我来扫，我来扫，让阿姨休息吧。哎，你给我一个拖把和簸箕，我来扫。那儿，哪儿？你把脚底下，看，还有不少碎玻璃呢。哎，老东西，都这把年纪了，怎么还这么不要脸啊？哎，家里没女人是吧？啊，逮着谁都动手动脚。你脸怎么了？还脱我裤子，你这是不要脸了！就是，要是碰到你就该在家里摔你。不是摸，出来闹就不对了。我看儿子啊，也是个不孝。你有骚味儿，要不能让老有病你回家待着去，离我远点。你信不信我还抽你？你他妈也不撒一泡尿照照你妈自己什么逼德行？就你这操性，我爸摸你什么？你在干嘛？干什么？你在干嘛？我立刻报警抓你爸！你信不信？别碰我爸！你别碰我爸！离鞘啊，这不是离鞘吗？离鞘！操！爷，你来了，你来了就好。来，爸。结伙殴打他人的行为，怎么认定？我不清楚。不过我想问大家一声，你们是打算跟我的法务谈一谈？还是过来跟我合个影。我要合影。我合影。我也要。我也要。来吧，小心头。爷，谢谢你了，今天。那个，我也能和你合个影吗？为什么突然要跟我合影？啊？合个影，然后跟你的下一个乘客说离翘找你拍电影，然后你拒绝了。我没必要这样说呀。那么你就有必要自称你是17届轻舞赛的冠军吗？李先生，我会跳舞，而且我跳得很好。哼，那届轻舞赛的冠军名叫杨燕，我跟他认识很多年了。脚踏实地活着的人，就算是身处逆境也不可悲，反倒是你这样的人，好好开你的车吧，袁洛冰。再这样说，当心身体。
像刚刚开始的一档粉丝事件，今天又再次无故缺席了一次官宣的电视台公益节目，各大媒体都在试图联系离翘一方，但均没有被理会。昔日的天王离翘也许真的需要被重新审视一下。下面让我们细数一下天王离翘的七大罪。七大罪今儿这事儿好像还是因为我。丁哥，哎，小黎啊，怎么了？家里包了饺子，我给你送一盘过来。啊，叔叔怎么样了？挺好的，睡下了。来来来，进来吧，我晚上煮了烧腊饭，给你装点啊。哎，谢谢兵哥。哎，你青舞赛跳哪支舞决定了吗？学姐老师希望我跳《醉死当涂》，可那舞实在太难了。我大概会在《剑行白白耳》和《紫复素》里面选一支吧。丁哥，透个秘密给你听，我在路上碰上星探了，他邀我去做个节目，我还没想好去不去。去不去你自己拿主意，可别在老娘皮面前说这个。他真是个舞痴，也希望别人都是。他要是知道你比赛前分心去录别的节目，铁定要撕你的脸。知道了。唉，如果你能跳《醉死当涂》就好了。老娘皮的毕生心愿，就是这支舞蹈后继有人。唉，我是真的跳不好。我练过几百次了，可老跟东施效颦似的，仿不出那个神韵来。说到这个，学姐老师今天又提醒你了。他总跟我们说，他教过的所有学生里，你虽然不是最好的，但论悟性、天赋，谁都差你一大截呢。他每次提到你，眼眶都发红。我看得出来，他挺想你的。你为什么从来不回去看看他呢？上一次见他是半年前了，可能是因为太久不见了吧。来来来，烧腊饭。啊，丁哥，你做饭真香。我想起来，你之前在学校门口卖烧腊饭，你还装是个小广东呢。那可不，正宗烧腊。对了，丁哥，我一直没问你，好端端的，你为什么不卖烧腊饭了？我。雪景老师，要吃腊肉饭吗？没有，我们走吧。小广东，发什么呆呢？饭都要焦了。一会儿禽流感，一会儿口蹄疫，靠天吃饭不容易，还是开车轻松些。那个节目啊，你要是真去，我也不拦你，就说一句。守住一个舞者的底线，好吗？好。兵哥，活着好累呀。这句话用粤语怎么说呀？醉人好鬼啊。喂，你好。您好，我是离翘的助理，我叫季良。宴席别墅14号，李先生想见你。啊，见我？袁先生，这次见面你只得不失，希望你还是郑重考虑。郑重考虑。
袁先生，你好，这边请。为什么黎天王想要见我呀？我这去不会有去无回吧？这个我也不清楚。袁先生，请坐。啊，谢谢。那个，他如果没有工作，黎先生每天这个时候都会运动健身。他喜欢裸泳，又不喜欢自己皮肤太白，正好一举两得。没事，干司机这行嘛，等人是家常便饭。多哥，过来。这是刚从水里出来。我操！以前电视上看不觉得，这儿才发现，这人身材还挺好的。林姐，这是什么？西芹汁。我又没出家，干嘛吃这些？新电影两个月后开机，在这期间你得至少瘦掉10公斤。念念台词，刷刷脸，演这么个没营养的角色，也就只能吃这么没营养的东西。都拿走。陈导说这角色非你莫属。可是他上部戏却只肯考虑顾瑶，明明我更想要那个角色。嗨。哦，是你。你干什么？季良，带这人去体检。您等会儿，什么意思啊？他喜欢裸泳。你他妈爷，您的浴巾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爷，对不住。你来给我开车吧。兵哥，谢谢你来接我。别客气。节目怎么样？还成。上次你开你们老板的劳斯莱斯来接我之后，他们都不敢欺负我了。笑一笑嘛，既然决定上电视就喜庆点，成天吊着一张脸，哪个观众爱看啊？对了，兵哥，你猜今天嘉宾是谁啊？是那个很红的演员顾瑶。顾瑶，你好，我是顾瑶，你想不想演戏啊？是啊，你不是挺喜欢他的？我帮你让他签名吧。他本人和电视上相差不大，就是瘦了点，不过也挺帅的。操他妈的，饿死我！李巧人会朋友时间挺长的，也不知道是哪个那么明星。哎呦，你的月薪12000，不比白灵少。你把钱都用哪儿去了？天天吃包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虐待员工呢。我想攒钱付个首付。哼，打算买房子结婚？买个鸟啊！买，能换间大的就不错了。只
主要我爸住不了底层，太冷也太湿了，他关节炎受不住。那你现在攒了多少？啊，原本攒了一点的，前两个月家里出点事儿，一下子花光了。没事，从头再来呗。我他妈还不信了，在我爸的有生之年，我袁洛宾连个首富都攒不出来。哎，蟹粉汤包，爷您等我一下，老头子爱吃啊。我一会儿就来。你倒孝顺。哎，瞎鸡巴孝顺，我巴不得老东西早点死。哎呀，对不住爷，我嘴碎，以后一定注意，行吗？嗯。前面路口右拐，我要去个地方。爷，您不早说，我爸还等着我回家吃饭呢。晚一个小时回去也饿不死。哎，李先生，欢迎您，请这边来。嗯，你在这儿等着。好嘞。真那么有钱啊，投资了这么大个局啊。反正也没事儿，看看去呗。现在是第17届轻舞赛的比赛现场，让我们欢迎下一位天才选手袁洛宾，以及他带来的比赛舞目剑行白白耳。大家好，在这儿我给大家带来一支独舞，剑行白白耳，谢谢大家。我给大家带来一支独舞，剑行白白耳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把地擦干净。把地擦干净。要擦你自己擦。在这台上，我只是个跳舞的人。你他妈！走吧。停车。爷，爷，我错了。爷，爷，爷，滚！我不想再看见你。你的包子，爷。哎，要不要坐车呀？我没钱。大哥，你找别的生意去吧。
知道你没钱，这个时间还在这种地方乱晃的人都是苦命人。咱俩是苦命人遇上苦命人，我就捎你一段吧。我婆娘走了，闺女得了病，这才拖着一条腿出来挣钱。前两天拉了个小丫头，看着光鲜呢，结果给了我一张100块的假钱。我觉得自己真他妈的不是个东西。我今天在街边买了一包烟，把那假钱给了那个卖烟的。他瞎了一只眼，看不出来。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。呸！这年头啊，狗熊也只能欺负狗熊了。我真的娘的比狗熊还傻。小云呐，哎呦，你可算回来了。来来来来来，你闻闻，你爸在我家大门口撒尿了。婶子，哪有往邻居门口撒尿的道理啊？你没看见别乱说，没准是哪家狗呢。这还能是哪家的狗啊？就是你家那条老狗了。妈，你跟平哥好好说。哎呀，进屋去，没你的事儿。你问小黎，他也看见了。你爸急匆匆的来，二话没说就尿在了我家门口。这儿，你看这儿还是湿的呢。你爸脑子不灵光，你要不就好好的看着他，要不就把他送去精神病院，省得祸害街坊邻居。行，屁大的事儿，至于你一大早就急歪吗？我一会儿拿抹布给你擦擦，你要是还嫌有味儿，我弄桶油漆来，把你这面墙都刷一遍，成吗？哎呀，行啊，说刷就刷啊，把旁边这面墙也刷了。我说你每天在家吃吃喝喝也就完了，你为啥还上赶着给我惹事儿啊？就他妈是罐里的王八，也没你这么爱臭臭。操！你跟你爸就这么说话？你就把你爸当孙子吗？我错，昨天。好了，不说了。那，西王汤包我给你热一热。最终撒疯给打跑了，我他妈也快给你逼疯了。你喝，你再喝死，这家就散了，没了。我求求你，爸。哪怕一次，你也心疼我，啊，行不行？爸。好累啊。
在对岸，长路辗转离合悲欢，人去又人散，放过对错才知答案，活着的勇敢。没有神的光环，你我生而平凡，在心碎中认清遗憾，生命漫长也短暂，跳动心脏长出藤蔓，愿为险而战，跌入黑暗坠入深渊，沾满泥土的脸。没有神的光环，握紧手中的平凡，此心此生无憾，生命的火已点燃。有一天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，无论在人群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人泪水铺满了双眼，虽无言泪满面，不要神的光环，只要你的平凡。在心碎中认清遗憾，生命漫长也短暂，跳动心脏长出藤蔓，愿为险而战，跌入灰暗坠入深渊，沾满泥土的脸。没有神的光环，握紧手中的平凡。有一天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，无论在人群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任泪水铺满了双眼，虽无言泪满面，不要神的光环，只要你的平凡，此心此生无憾，生命的火已点燃。喂，袁先生你好，李翘有见你。为什么别人打你你不还手？有他妈我在，打死了我给你请律师，打残了我他妈负责到底。